今天应该是最后一次了。那事实上这首诗歌非常的丰富，也非常这个有深度啊。这个感谢主，我们尽量能够把它再这个讲一下。那第一节我们以后已经说过啊，这个他好像是在说一个背景啊，那个背景看起来似乎就是在用这个约翰福音第6章，对不对？当主在那边喂养的这个群众之后他就打发他们上船去，对不对？这个当他们上船之后，他们发现那个风浪很大，对不对？他们就在那里这个奋力的挣扎，然后呢，主就进来对他们说话。当他们听见这主的说话的时候，他们就迎接主上船，对不对？这个一上船之后，整个的局面就改变，风平浪静，他们就顺利的往前行。那好像在这样一个背景里面，就把第一节的思路带出来，就给我们看见，我们若不是被带到绝境，大概通常我们都很难愿意这样让主完全的进来接管，并且占据我们，对不对？所以就是说，夕阳早西沉，风暴也来了，这是你时候救主请进啊。然后第2节到第5节，他就开始进入一个这个内在的这个经历的一个转变就说到我们这个人就像一个房间一样，对不对？所以第2节这个凌乱凄冷的房间家中的用具乱堆于幽暗座椅未整理，饭桌空占岂可如此待勇士家客？你看这个像不像一首诗啊？不像。你唱了你会觉得，那特别我讲上次很认真有提，这是一个大学者，圣经大学者，是一个英国国教的主教，真是不可思议啊！所以你要知道，在上一个世纪，无论如何在那个非常属灵的那种环境里面，还是有相当一些人，甚至他在国教里他是敬虔的，他是敬畏主的，他们都很认识生命。那这个人他的诗歌至少摆在我们中间。你要知道，我们这所有的诗歌都是李庸亲自这个所选的。所以我的意思也就是说这些人都是值得我们尊敬那这个他就说，我们这个房间真是凌乱凄冷，当然是指的我们内在的光景第一个，座椅未整理；第二，饭桌空占这个座椅都是显示人的地位的地方，对不对？那饭桌呢，就是展示人丰富的地方。那特别中国人吃饭，我们最清楚了。对中国人吃饭，你不要傻乎乎的找个椅子就往上坐，那你可是很失礼的，对不对嘛？所以中国人吃饭，那这个座位才有讲究，对不对？好，所以呢，这边他的意思也就是说，当主一来的时候，我们就看见我们这个人里面是混乱没有秩序，非常没有秩序。这个显在哪里呢？显在我们很少把主摆在一个正确的地位，对不对？主在我们的里面有没有一个合适的座椅，能够让他合适的来坐呢？对不对呢？在秩序上，在地位上，主多少次在我们的里面能够合适的被对待，这是座椅。第二个呢，这个饭桌就是这个展示丰富的地方，对不对呢？但是当主一进来的时候，我们就真正被显出我们的贫穷。你有什么可以摆出来让主享受？比如说你的钱财，主说这是粪土，我没有兴趣，对不对？你说你的地位、你的成就，在主看这都是粪土，没有一样是能够连于这个永远生命的动力。所以这个无论在你的感觉，我家里多丰富，我的房子多多漂亮，等等等等，我的存款多少，但是主一进来，你就发现原来你真是一无所有。好，所以这边座椅是对着上面的凌乱，饭桌是对着上面的凄凉，对不对？他就说：“哎呀，岂可如此来待勇士的家客？”你说这个词是非常宝贝的，对不对？只有这位是连于勇士的这位。他的连于勇士，一被我们摸着我们才会看见我们自己是多可怜、多荒凉。我们今天还能得意，还能觉得我有什么？因为我们没有摸着勇士，没有摸着连于永远的东西，都是你比我，我比你嘛，对不对呢？我随便读个高中，我就觉得了不起了。那郭颖辉在这边，他是读雄中的，我对不对呢？那再来一个读建中的，那比来比去，我跟你讲，随便一个烂高中加雄中加建中，在勇士的家客面前算什么？都是小儿科嘛。我们还能在这里比来比去，都说出我们还不认识勇士，对不对？有一天这个勇士的家客一进来，我们就看见我们实在是非常可怜，一无所有那这是第三，然后接着第3节，但就此欢迎这个情景就此欢迎这
这个主进来，这个情形惨胜，那真是惨胜，哎，对不对啊？就是我请你进来的原因啊。这个虽然一面来讲，你一出现我就看见我自己的不堪，但是这正是我希望你赶快进来的原因。对不对呢？因为我有一个认识，原来你啊来临及我，不是啊要希望从我来得什么，乃是要来拯救我。所以呢，正是我请你进来的原因。我问你，假如你病得爬不起来了，你请一个医生到你家来就诊，对不对？那个医生一来，你还赶快起来着装化妆，然后沐浴更衣等他吗？不必了。对不对呢？你在床上那病容啊，奄奄，对不对？然后蓬头后面，然后哎呀，这个憔悴不堪，正是请他来的原因嘛。你还装什么？不是装，不是装，你还要装扮什么呢？你还要化妆什么？对不对？有没有这样的病人啊？哎呀，我打扮的漂亮，我擦个粉啊，看起来健康一点。笑这么大，这个，就我们常常做这种蠢事。我说这正是我请你进来的。所有的病人到医生面前都是我跟你讲，都撒娇。我跟你讲，本来没那么痛，我都跟你讲，我好痛本来没哇，对不对呢？医生才会注意他们，才会来拯救他们。好，这黑暗混乱且即刻要求你光明同在，整理的手。你注意这些话都是很宝贵的我的黑暗就带进混乱，这两件事连在一起，对不对？那我的黑暗需要你的光明的同在。我的混乱需要你整理的手，所以你不要以为这个诗歌是随性发的，这里面每一个词它都是有讲究好，第4节，在你这个加克光复的跟前，我不再寻求修补或改善。什么叫修补呢？就是补救。什么叫改善呢？就是加薪，不是加薪水的加薪，就是加上新的，懂吗？你住一个老房子。这个你就考虑我怎么来补救，对不对？那然后我怎么换新的家具？这都是我们人在地上人工在宗教里的人工所做，对不对？好，然后呢，一切。但是当我这样，当我看看我以过所做的，我常常就是修补并且改善，我就发现一切全不像，且比人更坏。这个话我真是难以相信，这样一个有修养的这样一个高水准的一个。在宗教界里这么有地位的人，他怎么这么认识生命？懂吗？当他遇见主的时候，他就发现所有出于人工的事，第一个一切全不像；第二个比人更坏，对吧？一切全不像。比方说，我看到郭大师，这我们这个我们觉得我们很有礼貌。我跟你讲，在主看都不像，太假了，对不对？第二呢，且比人更坏，对不对？因为郭大师，他都懒得理我了。久仰，我跟你讲，哪里知道我掉头他一走我拿着手就出来擦手，脏死。然后我就跟杨志的面讲，你都不知道他真坏，你看见？那你看我是不是比他还更坏？懂不懂？他坏，那我装得很好，但是我其实里面坏，那我不是比他更坏？那其实郭弟兄是非常好的，老师坐在这里。你也懂不懂这个人工的修饰？所以倪弟兄有一次说，礼貌是最糟糕的东西。你看这个话，真是真是把你吓一跳。那到底我们要不要有礼貌呢？要有出于基督美德的那种。如果人没有基督，只是礼貌，那是最可怕、最邪恶、最丑陋的东西，对不对？对不对？对。感谢主我们都是有属世历练的，都知道这个可怕。这个一切全不像，且比人更坏，使你人等候。这些话都是太模糊了。主在等什么？主在等你改好吗？主在等你不要再改。对。懂吗？我们去拼命忙，拼命改。主说那算了，我等你。等你有一天累了，等你有一天绝望，等你有一天躺在那边这个奄奄一息了，我再进来救。这些话真的非常有感觉使你人等候不能就进来然后第5节，请进非来许。这里的这个非来许的意思就是说，我这回请你进来，我根本没有一个思想是你进来找一找我里面有什么好，懂吗？根本不必了，我没有什么好找的乃是使这心，就是我这个心可以做你的居所，适合你留存。这就是以弗所书那里讲说，基督要安家在我，对不对？他不是来吃顿饭拍拍屁股走，我根本无饭给他吃，对不对呢？
他来，我既然他来，我就希望他一直留在我的里面，对不对？使我的心配作你的居所，适合你留存，将黑暗、罪恶，这个黑暗是灵上面的混乱，罪恶是灵不洁啊，驱逐的尽尽，请进主耶稣，现在就请进。好，你注意一下这首诗歌2到4节，你看见我们这个人啊，他还是一个家主的感觉，这是我的家。到第5节他转了，就是主来做这个家主，这个家变成他的家，这就是我们这一生跟随主的故事啊。好，我们就听到这里。